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成，今天要来开箱一个东西，这个东西我等很久了，很期待。这东西就是这个52 Toys 的 Beast Box 猛兽夹 BB36 南洋大兜虫夜行者。先来拆开这个盒子，哇，好帅呀！接着是这盒子后面有一张说明书，还有这个猛兽夹的其他产品。产品是什么？只要到 YouTube 上面查猛兽夹就知道了。那这是一个塑胶弹片，被折过了，其实是我折的。然后还有一张角色卡，接着拆开这塑料包装，这是它本体，一只南洋大兜虫，还有配件的导弹2个，一个我没有拿出来。我先来看看这只南洋大兜虫，等一下我换个位置。好了，然后这样子之后，它可以把它这个脚全部都是球形关节。OK， 用好一边了，另一边。有这个声音很正常。OK， 这样子就摆好了。然后而且它这个脚啊可以动，头这边也可以动，脚还可以并拢起来，这不就变成长体大兜虫了？然后还有更特别的是，它还有飞行模式，只要你打开翅膀，翻开来，就把它拉出来。然后前面这边有一个飞机，这样就变成飞机的样子了。再配合刚刚的导弹，等一下我拿一下。再配合刚刚的导弹装在底下，其实也可以装在上面，这有点难装。好，塞进去了，大概像这样子。时间关系，我只装这，然后接着就是它，因为叫猛兽夹，所以它顾名思义就可以变成一个方块状。首先把它变回一般状态，把这头搬下来，翅膀。
变成这样子之后，上面这头角也是弯下来，然后把2只脚呢折起来，并拢，变成我刚刚讲长棘大兜虫的样子。接着是脚，收起来，然后你看到这边有一个孔，然后脚这边也有一个洞，把它插进去。插进去了，换另一边，另一边也一样，然后弯下来，这边翅膀，把它推过去，这边有一个卡榫，卡进去，另一边也是一样，卡榫，然后接着就是脚。扣好，没扣好。好，这样子就完成一个方盒的样子了。然后再拿出它附赠的收纳盒，收纳盒可以打开，把它放进去，这样就完成了。接着我再把它拿出来一下。这边导弹其实也可以装在这个地方。这有点难装。装进去了，接着换另外一个也是要装进去。这样大家有看到吗？导弹可以放在这2边，把它放进去。那我今天的开箱影片就到这边结束了。如果喜欢我的影片，可以在下方留言，并且点赞，还有订阅，记得开小铃铛，开全部哦。我是阿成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